在我国的055诞生后，这款军舰就引领了全球军舰的设计潮流，连美国、韩国都加入到了抄袭的队列中，并且韩国抄袭完后称这是韩国国产的技术。来看详细情况如何。Hello， 各位老铁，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我国的055大驱自从问世以来，就成了全球现役最强的驱逐舰，即便是美国再怎么不乐意，也不得不承认这点。原本耗费巨资打造的朱姆沃尔特级驱逐舰，采用了美国最顶尖的技术，结果问世后故障不断，直到现在，上面的武器系统都没有配备完成，就匆匆停产，并开始了新一代驱逐舰的设计。而这款叫做 DDG 的新一代驱逐舰，从外观上来看，简直就和055大驱一模一样，特别是在一体化桅杆的设计上如出一辙。连身为世界第一海军的美国，都开始在新军舰的设计上都开始抄袭我国的055，足以证明055现在已经成为了新一代驱逐舰的行业标杆，引领了全球军舰的设计潮流。而在美国对055开始抄袭后，身为美国忠实跟随者的韩国也不例外，也加入到了对055的抄袭当中。在韩国举办的2023韩国釜山海事防卫战中，韩国海军展示了他们的新一代驱逐舰模型。该款驱逐舰的建造合同由韩国现代重工集团击败大宇造船和海事工程集团而获得。为了能够夺得这款驱逐舰的合同，现代重工将其打造为韩国第一艘具备集成电力推进系统的大型战舰。从这一点上来看，显然是参考了大哥美国的朱姆沃尔特驱逐舰的全电推技术。不过对于这项技术的可靠性如何还不清楚，需要在更多的驱逐舰上搭载才能得出结论。在推进系统参考了美军的朱姆沃尔特之外，在外形设计上来看，它就和我国的055十分相似。在前舰桥的后方有着一个标志性的综合桅杆，而这个综合桅杆就是射频综合管理系统。这种技术的先进性目前只有055上独有。在这之前，这种大型军舰上安装的雷达、通信、电子干扰器等设备都自带天线，导致军舰上的各种天线林立，不仅十分不美观，还对电磁兼容设计带来了很大的挑战。而055上的这种技术就等于是将天线集成化，将天线进行充分的融合，采用了一体化桅杆的055，使得舰面各种天线消失不见，能够搭载更多的武器设备。同时，在桅杆上配置了多种数据链系统，能够使得舰艇同时具有抗干扰、通信、定位等功能，开创了将舰上电子装备由独立作战到成体系作战的一大先河。同时，这种将多种波段的雷达天线、通讯天线、电子战天线布置到高处的设计，也会让它有更远的探测距离。然而有意思的是，面对我国采用的这种设计，韩国此前却大肆进行贬低，认为这样会极大影响军舰的性能，并且还无法保障这些设备的安全。但现在却又开始抄袭这种他们看不起的技术，并称之为独创，变成了韩国国产，属实是有点可笑。从透露出来的消息来看，这款韩版055驱逐舰的主要雷达为美军的宙斯盾雷达系统，和我国055的双波兰相控阵雷达性能相近。不过在火力方面，这款驱逐舰要显得更加强大，仅为7000吨排水的一艘驱逐舰，居然配备了80个垂发单元，在数量上比7200吨排水的052D 的64个垂发单元还多，并且还配备了一门 MK45 型127毫米隐身舰炮。当然，秉承着火力就是正义的口号，这也是现代重工能够击败其他两大竞争者，夺得这一驱逐舰订单的原因之一。不过有问题的是，韩国打造这么一款驱逐舰的用处是什么呢？我国打造055是为了航母编队准备的，美国打造 DDG 是为了替换掉老旧的阿利伯克级驱逐舰，从而组建航母编队的。而韩国海军虽然从纸面实力上还说得过去，但却没有一艘航母，
这种能够远洋作战的大型驱逐舰，如果不搭配航母的话，能够发挥的作用其实并不大。况且韩国周边海域其实很小，没那个条件组建大型海军舰队，邻居也都不是吃素的，中国、俄罗斯都是强国，还要腾出手来在陆地上对付隔壁的主要对手朝鲜。所以说，建造这么一款军舰并不符合韩国的战略需求。如果说韩国硬要建造这么一款军舰的话，那确实也没问题。放在和平时期，这款韩版055确实算得上先进军舰，但没了其他配套军舰的韩版055，放到战时了，就是一个任人宰割的活靶子。想要成为一支全球顶尖的海军，可不是靠着抄袭这么一款军舰就能够做到的。